捡漏了，姐妹们，赶紧去给你家老爷们抢这个石墨烯的男士内裤，我订了好久了。原本他这4条卖49.9块的时候，我一直不舍得给他买。现在他们家做活动，15.9毛9，到手4条，还给你包邮到家。我一下给我家老爷们囤了10几条换着穿，你们可不要嫌它便宜。给你们看一下它这个面料，一整个摸起来又柔软又亲肤。腰头这里做的是加宽松紧的一个设计，弹力非常大，这样穿起来既不会勒肚子，也不会卷边。里面做的是一个石墨烯的材质，石墨烯呢，它遇湿遇水就会变成蜂窝状，能够有效的帮助我们吸湿排汗。最关键的是它这里给咱们做的还是一个3D 立体的剪裁，这样穿起来既不会勒腿，也不会卡裆。但这4个颜色也都非常好看。链接里面总共5个尺码，最大的话可以穿到190斤。你们赶紧点开小黄车去看一下，还有没有你们要穿的颜色跟尺码？如果有的话，就赶紧拍上一单，毕竟这个价格可不是天天都有的。